要刻意去遇见谁，也不要急于拥有谁，更不要勉强去留住谁。一切顺其自然，最好的自己留给最懂你的人。雪怕太阳，草怕霜，人怕没钱，情怕伤，花怕凋零，田怕荒，心怕欺骗，有怕框。夫人，嗯哼，撒个娇，嗯，叫哥哥，哥哥，叫老公，老公，魅惑点，老公，叫爸爸，叫什么？爸爸，哎。夜幕降临，孤独开始陪伴，遥远的你有没有看见？在喜欢你的人那里去热爱生活，在不喜欢你的人那里去看清世界。你一定要乐观起来，因为你笑起来。情难舍，人难留，今朝一别各西东，是否等在来生里再踏上彼此故事的开始？